这才是维修界的天花板。天大地大我不怕，卡车弹簧也能改成钢板架，真是3套衣服扔2套，他真有1套啊！眼前这辆卡车由于长期耗油量大，再加上后桥动力不足，加满1箱油都跑不到1000公里，经过多次检查维修都得不到解决，车主已经心如死灰。后来经人介绍来到郊外几十公里卡拉奇这家维修店进行维修，这里的师傅说将弹簧改成汉瑞森悬挂就好了。为了方便维修师傅拿来风炮，先将轮胎上的螺丝打松，方便轮胎的拆卸。有风炮的加持，果然是功翻倍。把轮胎推开后，发现钢板弹簧有一根已经出现断裂，但这只是异响的原因。接着师傅还需要把整个钢板组进行拆卸下来，进行更进一步检查。真是不拆不心死，拆了死的心都有了。钢板组与大梁已经出现了严重的摩擦，师傅们一致决定把钢板架改成汉瑞森悬挂。另一边的师傅已经着手准备开始对钢块画好记号后，利用乙炔枪沿着线条切出所需的形状。这里的师傅都是经验丰富的老师傅，过程也是相当快的切好了。接下来就可以将其搬到工作台这边进行合拼了。2块拼接后，先在缝隙处做轻微点焊固定。由于钢板的厚度过于沉重，过程需要2人默契配合下操作。别小看这块钢板，来头可不小，是从废弃轮船上拆下来的上等钢板。这里虽然环境一般，设备简单，但这里的师傅技术却很高端，真正做到人强货硬。测量过程是没有什么难度，真正的难度在于焊接顶部的钢板焊接，因为它需要折弯，但在这里并没有高端的折弯机。见多识广的师傅就想到利用仰戈枪进行一边加热，再由另一位师傅使用水管钳将其一点点的慢慢往下压，直至和底部钢板的密度为最小为止。红帽子的师傅用尽全身力气才把钢板折弯到和底板相连接，接着用拉马做收紧处理，才能进行焊接操作。头端与尾端简单焊接后，再将整轮进行堆焊处理，使所有缝隙做到严丝合缝。处理好后，进入下一步的工序加工，在平衡梁打出一个合适的穿销孔。在切割前，先用圆规画出标准圆形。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确保孔洞精准无误差。接着，同样利用仰戈枪将圆形多余的边料切掉。经过一顿猛如虎操作，得到一个2边穿通的孔座。接下来把提前准备好的钢管给安装到悬挂钢板里面。为了确保数值无误差，师傅先对底部进行测量，没有问题后就可以利用电焊将其焊接好。为了表面美观整洁干净，师傅还需要对焊巴进行打磨光滑。然后调整好位置，就可以安装上悬挂支架了。他们先把穿销钢管与支架洞对齐，再把上盖装上后，通过安装上主销对2边的钢板进行定位，确认到合适位置上，利用铁锤将其一锤锤敲进去。为了整体支架的牢固性，师傅会在顶部的位置上组装上4块钢板进行加固。通过1个上午的努力，有几名师傅齐心协力下，终于把这个悬挂钢板架组装完成了。神一般的技术不是所有的工坊都能学得来的，是这家师傅的独创秘方。这工艺并不外传。接下来组装回卡车上，这个家伙可不轻，需要3个师傅齐心合力才能够安回合适位置上。过程中还需要利用到千斤顶辅助，然后出动拉马进行固定。接着使用电钻冲出孔洞，便于安装螺栓。在这里条件限制的情况下，而风炮机是属于高配设备了，所以有它的加持辅助，很快就把支架安装好了。接下来就可以把今天的重磅大作给安装回去。书名叫汉瑞森悬挂，姓名听起来就很高端，做起来却很复杂，通过几名师傅的3天2夜才定制完成。安装过程也比较容易，普通人看多2次也就会了。悬挂钢板孔洞与支架对齐，可以把主销装进去，大锤敲击使其慢慢归位。安装好后，接着师傅对悬挂进行上下摆动检查一遍，确认没有任何问题后，师傅早已把后桥装好了。为了让其更接近新的模样，师傅就对其喷一层蓝色的油漆，增加色彩。
改造也接近尾声，这才是维修界的顶级操作，为师傅们高超技术点赞。